我们现在终于到机场了啊！今天呢，我们是尝试自己开车来机场，是头一次。停的离这个机场的安检口特别远，我们两个手忙脚乱的，结果呢，在取票的时候啊，还遇到了一位粉丝朋友。然后当时我们两个都处于比较懵的状态，他问我们：“哎，你是不是网红？”搞得我们很懵。哎，在这里跟那位姐姐说声抱歉啊，没有跟你好好打招呼，因为忙着赶紧过安检，不好意思啊。希望下次在赶飞机的时候见到你，能跟你好好聊聊。我们两个今天是忙了一天，都没怎么吃东西。中午我在家就吃了两个小饼，然后刚刚我去那边的便利店里面买了这种三明治，一个火鸡肉的，一个是火腿的，在里面我还没吃呢。这为了看一下小宝宝真不容易啊！啊，到那里得好好的 rap 两下，好好的抱。你饿吗？饿呀。这个三明治12块钱，还可以，里面东西挺多的。但是，这种三明治的面包真的是吃不惯，永远吃不惯，很干。吃完东西啊，开始上飞机了。我们这次坐的又是精神航空，谁让人家机票便宜呢？其他方面就不说了哈，坐过的大家都懂。出发了，今天老板亲自接机。4个小时之后再见。现在下飞机了，正在往外面走哈。老板刚刚已经打过电话了，说在 Level 3等我们。哇，纽瓦克机场真是太大了。还有一个比较严重的问题就是，我这次来没有带棉袄，我现在穿了一个非常单薄的卫衣。冷不冷，大海？冷。刚出来不冷，在外面站一会儿很冷。我们在等老板，老板不知道跑哪去了，老板说4、5分钟来，结果还没来呢，打电话也不接了。这为了见小宝宝一趟真不容易啊。主要是跟我们家那里温差有点大。出发回家了啊，坐上老板的车。向爸爸抱抱了干什么？爸爸爸爸，你说我高兴。你说我高兴。明天哥哥带你出去玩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明天出去玩。出去玩好不好？买好吃的去不去？哈哈哈你还笑什么？完了，你在笑什么？傻的。啊？笑傻了是不是？哎呦！哎，起来。你笑什么？是小花呀，天天干坏事。你看爸爸在干嘛？来，宝宝继续，宝宝，快点，哥哥把手机拿过来了，来继续哈。你喝啤酒吗？我在拍。对，我在给你拍，好吧？来，一二，哎，真漂亮。哎呀呀，哈哈，你看高兴了。哎呀呀，哎呀，真厉害！好了，跑这边了，累不累？累不累？宝宝累不累？哎呀，好了，来哥哥这休息，来吧，休息哈。我太累了，好吧。现在都不知道在看啥了。长大了，是不是长大了，宝宝？哎，对，放好，哎。哎呀，现在都10点半了，也不睡觉。好。你想不想睡觉？你想不想睡觉呀？不要。不睡觉？哼。那你说你叫什么名字？宝宝叫宝宝，哎，小宝宝，那我是谁？大海，大海是不是哥哥？大海哥哥，啊，姐姐。哎，你给哥哥看你的什么？糖。糖？你糖在哪了？你藏哪去了？啊？
快走去睡觉吧，宝宝。不。不行，睡觉。不要。睡觉，哥哥明天给你买好吃的，快点。我们的小老板看到我们来了之后睡不着觉了。呀。呀，明天带你买好吃的哈。你吃不吃啊？No. No? 好，那明天买你不吃哈。哎呀。这不 OK。哎呀，还兴奋呢。睡觉吧哈，好不好？太开心了，对。你跑哪去了你啊？宝宝，咱们睡觉吧，好吧？都十一点了，好不好？睡觉吧，好不好？你换衣服吗？我换了。哦、姐姐换好了。换了。帮忙！哎呀，现在很厉害，英语也会说。我看 iPad 吗？啊，你睡觉吧哈。他说他要看 iPad。啊，你要看 iPad？ 咦，你现在睡觉前面还看看 iPad？ 你看他还知道密码，你看。搞得跟个大人似的，宝宝。他还有密码，他还有自己的密码。哎，宝宝，哥哥问你，宝宝，哥哥问你。你知道有很多人都喜欢你吗？不要。不要。哎呀。喜欢妈妈，喜欢姐姐。啊。好，别抠鼻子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别抠了，还抠。你为什么抠鼻子呀？Big is my nose.、嗯、Big is my nose. 啊，他说他鼻子里面有鼻屎。好，不要抠了啊，你。好，看会儿睡觉吧，好不好？好，拜拜。傻逼，放屁去！现在听不懂他在说啥了。